我们村姑篮球赛的规则就是没有规则，只要我们在我们的篮球场内抱着篮球，可以跑也可以走。对于犯规来说，我们一般都会是只要正常的冲撞都可以，只要别从后面推人、搂抱，然后都是正常的，比赛可以进行。11月26日，青海省首届村姑篮球邀请赛在海东市互助土族自治县东沟乡开赛。来自青海省各市州的12支队伍将在接下来的赛程中进行角逐。大约20年前，姑妈篮球赛在贵州省黔东南州雷山县兴起。最初参与者主要是外嫁返乡的妇女，当地人称呼外嫁女儿为姑妈，便给这种形式新颖的篮球赛取了一个十分接地气的名字——姑妈篮球赛。今年7月，贵州村 BA 球王争霸赛青海赛区的赛事在互助县进行，同时姑妈篮球也被推广到了互助的6个乡镇。而此次比赛中，贵州省黔东南州雷山县姑妈篮球队也被特邀参加揭幕战助阵。姑妈篮球这项运动呢，是从贵州的黔东南州雷山县啊，由雷山县的苗族妇女自创的一个群众体育活动，因为它这个项目呢门槛很低，会打球的不会打球的都能够广泛的参与，特别受基层的老百姓喜欢啊，所以后续我们把这个活动呢就叫做这个取了个名字叫姑妈篮球。让我们没有想到的是，能这么快的就能够推动到是全省组织这个村姑篮球赛。那我们得知有这么一个比赛的机会呢，那我们贵州雷山的姑妈队就过来啊，也给这个赛事做一下助力嘛，啊，也希望通过这个平台呢，让更多人、更多的地方的这个女性朋友们来参与到这么一个，既快乐又能展现出女性风采的这么一个活动。从贵州出圈的姑妈篮球在青海省的推广过程中获得了不错的反响。延续着姑妈篮球的比赛规则和形式，青海省首届村姑篮球邀请赛应运而生。村姑篮球也同样在比赛过程中最大限度地保持着民族特色，将各族妇女积极融入到全民健身活动中。举办这届比赛呢，我们是助力推动农村地区，特别是农村妇女能够积极地融入全民健身这个大环境当中来，通过篮球赛的这种方式促进农村妇女参与到全民健身。这次通过参赛队的报名情况来看，全省有12支村姑篮球队积极报名参赛，涵盖了州和县区。从今天的开幕式和第一场比赛来看啊，我感觉这次比赛的这种形式非常受咱们广大农村妇女的欢迎和喜爱。农村篮球啊，是咱们青海省篮球的一个基础。那么我们也是积极响应省委省政府的号召，以体育大台的这种形式来促进农体文旅商共同发展。只要不把篮球抱回家就不算犯规，虽然略显夸张，但这句话较为形象地概括了姑妈篮球赛的特点。和正规赛制的篮球赛不同，姑妈篮球赛中球员可以抱着球跑，当常规比赛时间结束且双方比分相同时，通过罚球来决出胜负。赛制的趣味性让参赛队员们在运动中体会到了别样的快乐。作为东道主，我非常的欢迎咱们贵州雷山县的姐姐们来参加本次的邀请赛。比赛规则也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抱着球跑，大家在比赛过程中也非常的欢乐。比如我刚刚和姐姐们在争球的过程中，也是虽然有摔倒受伤，但是我也是非常开心的。大家在比赛过程中非常的欢乐，没有争吵，都是欢声笑语的，观众们也是非常的激动。据了解，青海省计划自2024年12月至2025年4月，从乡镇到市州全面开展青 BA 群众篮球联赛，将更多群众积极融入全民健身中。希望通过这种形式呢，把篮球运动在全省，特别是冬春季，我们结合春节、元旦这种节假日期间，促进地方农村全面健身的共同发展，为健康青海助力，也为高质量发展发挥我们体育的正能量。